Hello， 大家好。我们今天来到我老家的一个水库，叫做板峡水库。然后这是板峡水库的，应该是它的尽头了。那个爸会开一条船，然后带我们去这个水库逛一下。我们先看一下。好，我们看一下老爸的这个船，老爸的朋友的船，啊，是这样的一个，对，一个竹筏，然后是带那个电机的。我们会坐这个船，然后从这里游出去。这个呢就是水库的尽头，然后以前小时候我们都来这里游泳、洗澡。对，来洗澡，然后偷着来玩，然后回家就被揍一顿。我们加了2瓶王老吉，看一下能跑多久。哦，不是王老吉啊，是油，汽油是吧？这位是九哥，也是我老爸啊。我老爸这个开船技术还是比较平稳的，对不对？我们怎么可能会晚？把这个水要深。前面是有18米哈。啊，可能这个水要至少要10米以上。哎，薇姐，超哥家怎么样？就是环境还蛮好的，青山碧水的感觉。对，欢迎大家来板峡水库。而且这边没有游客。薇姐，这个水冷不冷？不冷，是温的。是吧？啊，很舒服。哇，你看这个水，蓝绿的，真的是，感觉跟普吉差不多哈，薇姐。对，是的，就是你乍一看的话，还以为是在普吉。对。这个水质非常的好。然后我们前面的话会有一个小岛，这个岛他们叫猴岛，不知道上面还有没有猴子哈，等一下我们去看一下。今天还不错，你看我们还以为说只是猴山没有猴子，其实还真的有猴子。这都是真正的纯野生的猴子了。哎，小心，别搞太近。别了，过去有石头了，有石头，有石头。我晓得有石头，不要紧，你拿棍子顶下子，拿个棍那棍顶呀。来着。我扶下你先别动。好，你看，哎，别给我打到石头。你别动。来，快给拿到了。他们去水里面捞那个玉米，看这个猴子刚刚捞了一个玉米呢。来，数个店长啊。哎呦，都泡了水了。有这个吗？啊，那个猴子抢到了我们丢的玉米，看它抢了，它就跑了。这个水库周边呢有很多村，然后我们村呢是属于在水库的上面，然后这个水库下面这个边上的这些村的话，其实还蛮幸福的。你看，如果说老了以后来这里买块地建个房，钓个鱼，看个景，我觉得是非常好。对，好，我们马上就到前面的这个板峡水库的大坝了。这个大坝，其实这个坝应该算是一个小坝吧，看起来虽然不大，但是呢，这个10里8乡呢都用了这里的电。我听我爸说，就是已经不让养鱼了，因为这个是一个饮用水的一个基地，相当于说这10里8乡不只用这个板峡水库的电。还喝板峡水库的水，看薇姐好休闲呐！哦，发现一个在船上躺着蛮好，对，很惬意。是，以后回来养老站了哈。哦，对，找一个小船。